猫是特别敏捷、迅速的一种生物啊。有人会好奇的问啊，都说，哎，五步蛇的速度非常快，对不对？猫能躲得掉吗？这个要看情况的。如果说猫和蛇相互对峙的情况下，对峙保持一定距离的话，如果蛇发起进攻，这时候猫能躲得掉。如果说距离稍近，那猫肯定躲不掉。还有一种情况，猫也是躲不掉的。五步蛇有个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？五步蛇发起进攻的时候，非常大的一个特点，跟其他蛇都不太一样的它一个特点，它习惯于从静止状态下瞬间发起进攻，这是它最大的特点，这是五步蛇最可怕之处，你防不胜防。如果这是静止状态下瞬间发起进攻，猫是一定躲不掉的。OK，大家怎么看？